A G 大帅登顶巅峰第一，天赐回应拍以安和警示的舆论，而转会期挂牌的选手几乎已确定去向，但北京微博和广州 TTG 似乎要整整齐齐了。花爵没消息，花爵还没有消息，有消息会跟你们说。江晨跟那个浩然被禁拍了。另一边，梦之队拍摄居住的别墅房间爆出，据说曾经有男团拍过团综。最近几天，大家会看到各大俱乐部官宣选手挂牌消息前，其实选手是去是留多少挂牌费，几乎都被爆的差不多了。除了以上选手挂牌出走成功外，北京微博和广州 TTG 似乎要整整齐齐了。微博排下小麦和明已经实锤，但花卷和星宇却没人拍。子墨不仅未走成功，据说还跟俱乐部闹掰。花卷没消息，花卷还没有消息，有消息会跟你们说。就你们看到有些说花卷被拍的假消息啊。EDGM 锁了一曲和初晨 ，JDG 已拍下无畏、小九、早点、誓约、梦溪和湘俊，而 TCG 拍下易安和警示后，对于有传 TCG 是盲拍易安和风墙警示的操作，引起一波舆论压力，给到老板天赐。天赐也罕见做出了回应，表示 TCG 本就是小俱乐部，都是试训过的选手，没有盲拍的必要，更没有跟风抢人的计划，都是深思熟虑后才决定禁拍的。作为在主播圈口碑不错的天赐，是值得信任的。与此同时 ，KPL 梦之队集结拍摄吃夜宵的视频爆出，当被问到选手房间分配时，葛迷你表示这个不能说的。我们宿舍怎么分？宿舍就正常分啊，不能说，不能说啊。我看到他往那边看了一眼，我就知道他要说什么了。但有瓜主爆出了梦之队所住别墅是之前有男团在那拍过团综，大概是一个三层带地下的别墅。从当时的节目里的房间看到，差不多都是双人间，一共六个房间，但不保证现在依旧未变。而在另一个被人忽略的角落， AG 大帅竟然冲上了巅峰榜榜一。从之前大帅总能占据巅峰榜时来看，再给他一些时间，相信赛场上将更加恐怖如斯。那么对此，大家觉得这次的转会期谁最可惜？你们认可大帅的实力吗？